很多时候就这样的，我有时候去支援了，把我害死了，把我害死之后，他在那边讲，哎，我又没让你支援，你自己支援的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又没逼你支援，我让你支援了吗？是不是？你看我这波上了，也是我自找的，是不是？你看我这波死了，是不是我自找的？对不对？那自找的就行了，自找了你就把这个结果担了就好。但是为什么我这波上？我这波上，我就是一开始想好了，我给这千玉要人头，对吧？他拿没拿到印记了？没拿到印记。我想要是这波他上了，他能拿到印记。我根本就不在乎我这波，我死了我也不在乎我死没死，我上的时候我就已经决定我死了，但我也不会去在乎这些。你可以这么认为，我上的死了，潘森他要杀我，他必须要交换技能。哎，这铁男还真好打潘森的，我发现了。铁男是真好打潘森的，我发现了。报仇！龙王来了！哎呀，这来了个龙王，好烦呐、啊！这 Q 到了吗 ？Q 到了，线没推进去，所以他们来帮了一下那潘森。我还是要做 CD 线，这样买吧，买个这个好打。数值怪，哇操，这好爽啊！用剑魔打就是另一种结果，被用剑魔打绝对被压到爆，你信不信？剑魔打潘森这种英雄太吃亏了，因为剑魔 CD 太久了。铁男 Q 很快，就五秒钟、四秒钟，他 Q 好我 Q 好，他 Q 我我 Q 他。你要是敢 W 上来，你试一下，你看谁站着更猛，对吧？你看站着干谁，谁更猛？叠一下白盾先。他拿我没任何办法。我玩铁男喜欢出 CD 鞋，带疾跑。这英雄带疾跑厉害。我感觉他带那个闪现不是很厉害。是无脑，别怪我，都是设计师逼的，都是设计师逼的，真别怪我，好吧，都是设计师逼的。但至少来讲，我玩铁男有自己理解，还好。我等下带一个 TP 打团会舒服很多，哎。
爆钢铁的寒冷。差一丢丢，哎呦，真可惜！哎呦，真可惜呀、啊！拥抱钢铁的寒门，我被他大招大到了100点血，还挺痛的。先买冰杖的，或者先买那个也可以，先买那个吸血的，买这个好了，死了就死了，无所谓。他至少他没大招。他没大招就不会去祸害我的队友，他没有 R 了，我大招是肯定比他快的。还是克制他的，哎，你是真不客气。这里我就管不了他了，推线吧，别管队友了，已经基本上打完了。铁男好打诺手吗？不知道，看操作。但我知道铁男肯定好打潘森。得小心他飞过来。怎么打我呀？疾跑！天命主宰欺诈！我操！疾跑狗！主播是疾跑，疾跑狗。你听过点燃连体狗？听过疾跑连体狗？已经结束了，已经结束了。这里踢没关系，这样差不多那个时间。为什么铁男好打潘森？我不是说了吗？你 Q 好，他 Q 也好了，你们两个 Q 的距离是差不多的，但是你被动触发他就不敢跟你站着打了，谁敢跟铁男被动触发站着打呀？很少英雄的。压力这么大，我操！我打不过了已经，而且我不怕被抓，因为潘森他加螳螂，如果你处理不了他，处理不了那个点控的话，怎么说呢？就比如说他跟螳螂配合吧，你处理不了他那个点控的话，你就会很难受。知道吧？就是你处理不了他的点控的话，但是你铁男螳螂是不可能来抓你的，
们两个都是脆皮英雄，你只要大其中一个就得死。这潘森是一选的，我是后手选，他是二楼选。我们这个做完，我想一下，下一件做一个，下一件做一个什么呢？把冰杖，把冰杖搞出来，冰杖会好一点。有些人可能会说出纳什之牙也行，但纳什之牙要2200，有点小贵了。哎呀，潘森不在，我就杀了。纳什太贵了呀，现在养猫建模开通的钻粉呢，要3200，这便宜600块，买这个吧。现在养猫建模开通的钻粉了，哎，你号发我一下。还有前面的两个兄弟，等一下我等一下给你们微信了。前面的两个钻粉叫什么来着？爱你 KBD 跟那个谁啊？哎，我记得还有一个哥们。有两个是新钻粉，我还没发呀。你看不见队友说话，我设置了已经。秦白没错是我，不是你吧？那是之前吧。想逃？哎呀，学错了，没学到语。想逃？疾跑铁男真可以，就是你带 TP 的话，而且你带疾跑，其实很少人会抓死你。铁男带疾跑要难抓死一点。而且你追人什么都会好很多，很多时候如果对面带个什么击退击飞，你可能就追不到了。但是你带个疾跑，是吧？他基本上很多时候他，死了也要杀两个。我让你威恩，要不要买兵买那个呢？直接来个这个吧，直接给他整个冰心。直接给威恩来个冰心，怎么说？冰心怎么说？冰心怎么说？蓝盾更好，没必要。就冰心啊，减攻速的。我的意志再次赋予钢铁。不不不，就冰心，信我。冰心是这个版本里面比较克制 AD 的东西。为啥不蓝盾？这个会降攻速，它致命节奏，懂吧？而且它海妖，它神话被动也是加攻速。你等于是这个装备就废了它好几个收益。他收益就不大了，不会浪费啊，怎么就浪费？不如吃过线。而且你出冰心 CD 多呀，你 CD 很高的，这东西20 CD， 蓝盾是没 CD 的，它只有生命值，不太需要生命值的东西。你铁男 CD 高起来，这英雄不一样的。开挂，
这都被你们发现。回伤局不行。算了，不吃的车，感觉有危险。想抓我，惨了，我跟你们讲，哇，谁来救救我，哇抓我啊，抓，让你抓，为什么铁男带疾跑就知道了吧，疾跑的东西很烦的，我带闪现我就那个了，但是疾跑也容易被抓死，主要看你怎么用。前面学错雷击，那好，一波起。谁还打铁男？剑魔就好打了。还在打我？铁男这么肥的吗？根本就打不动，我再来个冰，我跟你讲，冰心出完出什么，给你再来个深渊面具，来，再来个深渊面具，深渊面具很合理对吧，深渊也有 CD 10 CD， 就主要是你往旁边一站，降魔抗的呀，这玩意儿，哇哇，为什么我的队友这么菜，哇，懂吧，就学习一下主播的出装理解，看上去虽然浪费了，但是你要的只是那个被动，懂吧，Q 不动了，已经又来了，强迫症就很难受，无所谓的，你老在乎他那个收益干什么，不用在乎他那个收益，看到不，他 A 的出来不，无缘 A 人痛苦的 A 不出来，而且我 CD 很快，没发现吗，我想用 Q 就用 Q， 我都看到他往上滚了呀，他其实你往你无缘用 Q 的时候他是有迹可循的，他并不是说对吧，他摁一下就马上消失了，他会往一个方向稍微那个走一点，你可以判断他走位的。啊，深渊往旁边一站，降魔抗，还可以给塞拉斯加伤害，顶级理解，我操！不过我的生命值不高哎，要点满级可能才降到25，一个单位降20魔抗，等于我出了20的法穿，懂吧？然后怎么讲呢？我还能偷对面的魔抗，就是相当于我往人堆里一站，多45点双抗。啊，多45点魔抗，也就是说我多45那是多少，150的魔抗对吧，我人堆里一站，这龙王是打不动我的，顶级这么痛，这是我跑的会比较慢一点，
还行，注意看他走的位置就可以。这你蹲坑毕竟水花了半卡。太无脑了，对。来来来，打我！求你们打我！打得动不？很明显打不动。这螳螂看到我都烦死了 ，Q 一下不掉血，关了三波还不水晕，他水晕也没用，你水晕出来了这个不一样的吗？这会降他的攻速啊，降低 20%， 而且他的降总攻速 20%， 他是百分比一直叠对吧？你是直接降他 20%， 他肯定就没攻速了呀。以后最后一阵瞧你们出什么，来个石像鬼，三个盾，因为我 CD 高，你可以看我的 CD。And you can see, you can see 哥们的 CD。3秒，2.29秒一个 Q。5秒一个 CD 流几炮舔的，哇哇！哎，还行。拿下兄弟们，大家点个关注。实在控制多你，后面换水银鞋就行了。